蛋仔派对怎么卡飞天吧？首先找一位蛋搭子，在一个小角落上面把蛋搭子放上去，来找我吧。然后等一下蛋搭子，让他抱一下你。接下来再按双人动作，什么动作都可以哦，尽量是双人的那个跳动作。接下来你们就可以卡 bug 飞越天空，还可以观看整个蛋仔岛。那要怎么脱离呢？如果你按复位的话，是不能脱离的。那这里呢，建议可以再按无敌，然后就可以动作被中断。那这边就可以脱离啦，还不快邀你的蛋搭子试试看？